实话，你拍作品还好看点，直播是真的丑。啊，你要这样说的话，我直播就是为了恶心你啊。啊，我直播就是为了恶心你，那不然我还能怎么样呢？长得丑又不是我的错，怪我喽，怪我喽，恶心到你，那没办法。谢谢飞哥，感谢飞哥的亲吻，谢谢。随遇而安，欢迎！别拿鼻子看人，我这么看你的吗？我这么看你的吗？